鱿鱼花要500哦。对。这样500呢？哦，鱿鱼花直接买500。今天有来基隆七堵卖吗？哎，不，好像没有哎。好，等下。来，我先卖蚵仔啦。好像没有哎。我来，你先卖啦。来，卖蚵仔来，1包、2包、3包，这无水的啦，4包的，200块。200块。来5包2包啦。来。包来2包来，来，这几份哦。5包来200块了，200块。给你。谢谢。尾鱼下巴，它没有尾鱼下巴哎。鲑鱼下巴，鲑鱼下巴不知道卖完了没有？我问一下。你鲑鱼下巴刚好有？没有了，卖完了。还有2包呢。蛤蟆，你今日讲蛤蟆？蛤蟆有啦。哦，有，那灰晶晶等下帮你留200块。鹅啊，你要加1份，好，龙凤我帮你留。来，我来。伊这哦，甲这同款重量，啊一个有水，一个无水安尼尔。老9分。同款的2包啦。再留1份。内底蚵仔同款的啦。内底蚵仔同款白切，哦，一个水较济，一个水较少啦。同款2包来。来个2包的来。蚵仔。老9分。来前面。老9分。还没留。什么 in China？ 什么物件？我来咧唱歌啊。你都唔是唱 in China？ in China 是啥物？迄肯恰纳吧？ in China。那有够爽的，都无吹流行啊，佫。我是要乱。哦，那规擦玻璃好啊。老9分哪袂老诶？老啊啦，靠腰。好。嗰2包人话一定来。嗰2包什么？200块。好，龙正帮你留了。购买包。对咩？他们 in China。哦。那你刚我炸牛肉丸来卖。炸牛肉丸来卖，好不好？青鱼。哦，青鱼。好了。啊。送完了啦。来了。这大只这吗？对。这吗？这5只300啊。300。我加300。这是青鱼啊，就是他要的这个啊。来300块。来。来，请你来水大只的哦，这3只4只定5块的，这5只搁300。来给你。来找200。食这年刚食到出门免挂牌的呢。没有300，哦，我挑意思，没老人痴呆啦。哎，300。未完啦。请你个人咩无？啊。快点呐！嘿，你刚食到这要肯China呢。无啦。今日炸3箱来，啊未完。青鱼来，叫青鱼。啊，青鱼是啥物款？青鱼就是青鱼片的青鱼啊。伊迄是讲话啊？在台湾呢？台湾现老的啦，支持一下台湾的啦，台湾人要对。支持一下台湾的。金爽个啦，够一份，够一份。咱是400的。来，金爽够有几半？400的。要有。好，来。400块。来。700。来，啊，这冷的便宜，我搞袂起。现在有几只300？哎，做要1份，讲我哋啊。这边2份来几啊？这2份来几啊？我啊。哎，2份会要3份。系啊，1份来弄我哋啊。这2份来几啊？弄我哋啊，来。来，给你。2000都给我。基隆7堵还蛮好听的，基隆8堵就不好听了。来，这个叫冰鱼啊，刘德华饲的啦。对啊，刘德华饲。这个叫冰鱼。刘德华要食这拢爱唱歌呢。这个叫冰鱼哦，即摆冰鱼日本料理餐厅食一只咯呢，35、38，这只叫冰鱼，等于嘛做用烘的，冰鱼用烘的上好食，我买一片。你要食这刚两种方法来买，啊无就做刺儿。来，这只叫冰鱼，无稀烂哦，等于用烘的，这只冰鱼哦，我来讲，
足久之前袂过一个，过来就紧啊！这2礼拜啊袂尔，过来嘛无啊。这个叫冰鱼，我靠！你要讲买，你搁无得买，我无爱骗啦。日本人去餐厅行一只凊彩就是300起跳，哦。等去你搞用烘的料，哎，这等于免抬，头切掉尔。伊这等于免抬，头切掉了啊。头切掉，甲迄肚啊揢掉，最后清气，规只落烘，规只落烘。我讲一只35，等下算300，4只开生意，爱食啥要食冰鱼，要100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来，我少10个人客啦，想买4只啦，1只、2只、3只、4只，来。米奇好像也拿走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呀，来，倒回来。冰鱼食起是啥物感觉？冰鱼食起就那刘德华咧。哟，安尼爱买，安尼爱买哦，安尼爱买哦。来，搁一收咧啦，11月2、4、6、8、10，还要招12个啦。你要食冰鱼紧的啦，来讲总共加食尔嘛无啊，后壁剩一箱我做一摆拢袂卖掉。来，哎呦，这4只我你参加要食吼，开偌济开1000，加无甲你做无甲你烘啦，无甲你做无甲你烘。啊，这啥好少食，起码用开1000开800、700、600，免啦。你要食冰鱼，啥会200块？最后一箱后礼拜拢无啊，真正过来拢无啊。这2只搁送你啊，这2只搁请你啊。后摆啊，你要食这，你得爱动物园，甲企鹅抢。500块，500块，啥要食冰鱼的？这冰的哟，这冰的哟。冰鱼你知无？伊冰足高的时叫冰鱼。无影啦。伊这吼，伊北大西洋来的无？应该是北大西洋。应该是啦。应该是啦吼。我袂讲伊。应该是啦。讲唔对，唔通讲嘛。你也死只的。我知啦。足侪人做爱掠鱼饼的啊，你若讲唔对就跟你骂啦。啊，我就调讲我讲。对唔对咩？来，分到完啦，12个人客尔，啥？500，几只7只咯呢？7只啦，老鼠卡，几只才有够无？来，有啊，一人搁1只拄好，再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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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放不下了，唔知啦，卖炒你卖冰鱼。妹妹，那叫何酸啊？无啦，一年卖拢时间啊，我再看下袂了喂。唔知？这应该8只，无啊啦，这老3只等来行，4只等来行，有啊，一人买一台车500、400、300了，才300块。8只嘞，300块。今天啊，我红桥结尾200了。蹊跷呢？200了啦，200块了。这里这个贵啊，200块。来，一盖买3年后啊啦。好拜不啊？哇，3年前有卖过这个，3年卖一次的，3年卖一次的冰鱼。人讲3年一轮好歹叫人3年一到就是爱食冰鱼啦，安尼啦，对不？该温，该温啦。来。比起10成秒够好。你若无温度无好，温度无好，就是食这叫3顿食2天了就该温啦，对吧？哈。太惨了。我这，你今日两想我菜啊，3包，这2个。来，来，最后一个来，最后一个来200块。找800。最后一个来200。最后一个来200。你拿500吗？拿500吗？200块。找300而已啊。哦。200。来，这几个500。拢有啊，200块最后一个拢有啊，拢有啊，通通有了，通通有了。啊，是要这4只100块的，100的，啊无？哦。哦，100、200。哎，人啊，你纠正啊！讲这是南极的冰鱼啊！哇，南极啊！南极的啊！有啦，啊100 4只有伊啦。最后一个100什么啦？意思讲你今日无买，你要食冰鱼就爱南极啊！你今日你今日无买，你要食冰鱼就爱南极啊！冷的冰鱼，放啥给你吃？这是啊。有哦。什么叫铁路排骨的？大地，即摆